钱算起来的价钱大概是嗨大家好，我是欧文，我是伊玛。然后今天就是我们整理一下之前产检跟生产的收据，所以就是一些费用的公开。等等，对，你看这一叠收据，我们总共做了14次的产检哦，不好意思，有小抄。14次里面有包含几次比较大的检查，像是第一次就是比较大的检查，就是12周的时候要做一个初糖，就是去检查它有没有可能有唐氏症的风险，这样。对，23周就做高层次，就检查它有没有一些那个结构上的问题。基本上都是必做的啊，有的人会多做羊穿，啊，我们是没有做羊穿这样。羊穿是给可能比较偏高龄的，然后更担心，或者是你在那个初糖的那个是高风险的话，哦，就要他也会去叫你做羊穿这样。对，是26周，就是有做那个妊娠糖尿病的筛检，就是怕妈妈就是有糖尿病，然后小朋友就可能会长太大或者是血糖太高的风险这样。30周。打了一个那个百日咳疫苗，这必打的，就是它是自费的哦，但是大部分妈妈都会打，因为就是百日咳对大人没有关系，但是就会小孩中得的话就病状会很严重这样，所以就是你先打，然后再传给宝宝。对，然后我打的话，可能宝宝会有一点点抗体这样。对。然后36周的时候，就是有个频繁的产检，因为准备要生了这样，然后那时候就有做那个乙型链球菌的筛检。就是检查一下有没有菌病，因为如果有菌的话，宝宝在出生的时候可能会被感染这样，所以就可能妈妈要先打抗生素。然后，但是而且36周之后还会多做胎心音，就是监控一下那个宫缩跟心脏，宝宝心脏的检查，就是确定有没有什么就是产兆之类的，避免你可能突然要生这样。对，所以。Total 的产检，我们就做了这几个项目，这样。然后还有每一周都有那个，但是每一次去都有做超音波检查。哦，对，每一次去基本上都有超音波检查。哎，健保只有补助3次，那其他就只要在核心做就只要自费这样。对对，所以我们这样14次加起来，价钱也还蛮可观的。都公布了，噔。对啊，就是我们的14次费用加起来就是30,340块。就这一点的价钱的，有比你想象中的高还是低吗？高，是吧？而且到老实说，那个如果在医院产检的话，他初期好像也不一定那么频繁，他也可能就是一个月一次这样。对啊，你看我做14次，我每次去就要花2000块的医费。对啊，对啊，很贵，就是偷买东西吧。所以这是那个。产检的部分，然后再来，我们来分享一下保健品的部分，因为保健品其实从那个怀孕一路吃过来也是不少钱的，对。然后我们主要吃的保健品，应该是妈妈们主要吃的保健品就有几样，就是一个是叶酸，就是最一开始的时候，其实备孕的时候就要吃了，因为是好像是为了保小孩的神经发展的，对大脑发育，很重要。所以备孕的时候就要开始吃了这样，然后吃到一直到生都还可以继续吃。然后第二个是鱼油，然后我都是吃这个什么好运道，好运道鱼油。然后鱼油是大概从10周的左右开始吃的吧。对，就其实一开始都也都可以吃啦，因为有的人平常也会吃鱼油嘛，只是那个孕妇的鱼油主要是这个 DHA 比较多。然后再来是钙片。钙片也是一开始就要补的，对，钙片也是就是一直到怀孕就可以补了。然后这是我一开始买 GNC 啊，然后这是后来买的，就是 BHK 的钙片这样。对，但是我吃来吃去，我也不知道有没有什么差别，大家就参考就好。然后呢？然后再来是 B 群，就是综合营养，主要就是综合营养啊。就是让宝宝可以吸收完整的营养这样，因为平常我们吃东西，假设你自己食物摄取营养就已经很均衡的话。或许就可以不用吃 B 群这样。我知道后期好像要补一些铁了。三个月后是可以开始补铁。因为前3个月有时候会孕吐嘛，然后铁会让你就是可能更容易这样吐。对，所以3个月后可以开始补铁。所以就会吃 B 群，然后那个最后是
要生之前，大概30后期吧，就可以吃卵磷脂，就是开始准备要那个酝酿你的乳汁这样。嗯，所以这就是那个我们的保健品的部分，算起来的价钱大概是11781，就是也要10000多块。还有基金那些你没算？哎、欸，对，低基金没算，低基金就贵了、啊。对，因为一包就都要100多块的。对，嗯，然后喝了就可能两三天喝，我们算没那么勤劳的。我们算每天喝，我就是有记得就喝一下这样。那我们最后，最后要开讲的就是最后生产的费用了，它的花费主要在于那个无痛。嗯，无痛多少钱？无痛要10000吧。涨价。对，而且我是自控式无痛，它有分两种。嗯，对，一般无痛是12000，对，然后自控式是18000这样。嗯，对，那自控式好处就是在于你隔天它还会留着，挂一天这样。就是生产完还会保留，不会马上就退货。然后待产的话，我们总共待产了13个小时，就是算快，就是从住进去然后到生产生完，就大概13个小时这样，大概是3000多块。产后住了2天，加9个小时，就是14000多块。因为我们是住豪华房间，就是有对外床的这样。是那个还有新生儿筛检、就是他生出来之后做一些基本检查这样。对，然后除了政府做的那一些，我们还有加做一些其他的，所以就是一个基本套餐啦、那就是4000块这样。然后最后是在海信自然产就是20000块。所以这些大的费用加起来就大概50000多了，然后还有一些月子餐的钱啊、杂费啊，还有催生药的钱啊等等的，所以总共的 total 的价钱是，7000070，就是7万出头而已啦，比我们预期的，就是没有发生很多意外状况啦，偏差不大这样。对，如果因为是第一胎嘛，有人第一胎如果是需要比较长时间的待产的话，那个价钱可能就会比较贵一点。宝宝很给力，对，我们家宝宝就是算准时间就出来了，对，好，所以总共就是这样。那、总价的话就是130410，就大概130000块是整个从产前到产后的价钱。然后还不包含月中，对，不包含月中，月中的另外算，月中的另外算，对，生个孩子要花这么多钱，生孩子政府有补助啊，你看。生孩子的补助就是第一个，就是看你在所在的县市这样，所在的县市基本上都会有一笔补助，那个生育补助，像台北市的话是20000块，对，然后还有你如果是有在工作的女性的话，就是有劳保的补助，还会补助你2个月的，也是那个劳保集聚的最，就是你保的那个集聚的钱这样，对，然后还有每个月。会有育儿津贴5000块，现在2022调成5000嘛，有加有上升就对了。对啊。如果你还有那个育婴留停的话，对，如果有半年的话，其实还有再乘以6，就刚刚的劳保的那个给付的金额，对，其实是可以 cover 生产，就是产检、生产，然后月中的钱。嗯，对，没错。总共的费用差不多就是这样的。好，那就先介绍到这边了。好，拜拜。好，多看镜头，一直看小抄。要看小抄，还是要瞄一下，瞄一下。对。